摩托车把手上被套上一个粉红色保险套，里面疑似有不明物体，地上还留下外包装。好端端爱车变成这样，女车主一早出门吓坏了，就怕不明人士还埋伏在身旁。就是觉得超级恶心的，因为直接看到它是套在我的把手上面。后来我就先拿东西把它用下来之后，然后我就先赶着上班。可是后来把手我又把它整个唤醒，因为太恶心了。从现场，当事人准备骑车上班，不过却发现把手被恶作剧。在这边出入的人有点多，然后所以也有可能是一些奇怪的人做的事情吧。20号下班回家，把摩托车停在自家巷子，直到隔天上班一个晚上空档时间，把手就被不明人士恶搞，画面相当恶心。清理完之后，赶快找时间更换把手。夸张的是，案发地点中正路299巷，就紧邻芦洲国中旁边。学生常常出入，怀疑不明人士刻意锁定热闹学区，选择女骑士下手。很恶心啊！当然，对女孩子来讲，这是很恶心的事情啊。好恶啊！怎么会套那个东西？附近居民不敢置信，由于这条巷子没有监视器，过去也曾经发生性骚扰事件。虽然保险套套把手举动只违反社违法，不管下手的人是恶作剧还是另有意图，都不能让他逍遥法外。记者谢文祥、杨忠胜、张安硕，新北市报道。